三甲来领受上帝的话，上帝的话记载伫马可福音书第3章13节至19节。马可福音书第3章13节至19节。伊就山照家己所爱来钓人，因来就近伊，就设立12人，通甲伊常常伫地，也通找因去宣传道理。阁有看几个款，就称西门做彼得，阁有西庇太囝雅各，甲雅各的兄弟约翰，即两人伊称因做万尼奇，就是雷的囝。阁有安德烈、腓力、巴多罗买、马太、多马、阿里菲的囝雅各，甲达太，甲加拉尼的西门，甲卖伊的加略人犹大。愿上帝话刻牢伫咱的心，甲咱三甲伫地。今仔日牧师要甲咱分享的题目是闻道的福气。闻道的福气，咱从时间交牧师。兄弟姊妹平安，感谢主的恩典。今仔日咱所看的圣经是有关耶稣呼召12个学生的即个圣经。经文的中间，咱有看到对伫即群耶稣所要警调的学生，即群耶稣要警调的12个学生，因拢有无共款的背景，有无共款因的特质，有无共款因的文书才能。虽然即无共款，总是伫耶稣的选调的内面，因诚侪耶稣的门徒，因却有共款一个对伫耶稣遐个领袖共款的身份、共款的角色。作为一个耶稣所选调的门徒，耶稣有授予互因一个极大的权柄甲祝福。24节到15节的所在，伫遐讲耶稣爱因常常甲伊三甲伫地，常常甲耶稣三甲伫地，也要找因去传道，互因有权柄会当赶鬼。常常甲耶稣三甲伫地，也要受差派出去传道，阁有权柄来赶鬼。即个所在，咱看到耶稣对伫伊所选调的学生，耶稣有互因甚物款的权柄，互因甚物款的祝福。第一项就是因会当常常甲耶稣三甲伫地，因会当常常甲耶稣三甲伫地，因会当受差派出去，诚侪福音的使者。第三项就是因会当得到一个权柄，就是因个赶鬼的权柄。诚侪一个耶稣所选调的学生，有这个福气，得到这个福气，得到这个祝福。今日就要对这3个方面，咱做伙来学习，做伙来领受耶稣所予伊的门徒的这个福气。但是第一项，就是今仔日咱坐这个所在，咱诚做一个耶稣所选调的学生，咱所得到的福气，就是有耶稣常常咧教你三甲伫地，有耶稣常常教你三甲伫地。兄弟姊妹，当你听到即句话的时阵，我希望你会当伫你的心内，你好好来体会即句话的意思。做一个耶稣的学生，会当得到一个福气，就是有耶稣常常甲你三甲伫地。兄弟姊妹来体会看卖，耶稣常常甲你三甲伫地，这啥物款的意思？伊所要表达的是甚物款的一个情况，甚物款的一个意境。耶稣常常甲你三甲伫地，这是一个甚物款的一个情形？你敢有法度了解？你敢有法度去想象？换一个人来讲，换一个角度来讲，
若是耶稣无常常甲你三甲伫地，迄是一个什么款的情形？有耶稣甲你常常甲你三甲伫地，每一工、每一时、每一刻，你咧做每一件事，你毋管是什么款的所在，迄是一个什么款的情形？有耶稣常常甲你三甲伫地，你伫家庭的内面，你的家庭是什么款的情形？你的工作的场所会什么款的情形？你面对着任何一个人、任何一个事会什么款的情形？啊，若是耶稣无甲你三甲伫地，迄是什么款的情形？迄个姊妹，当你看到耶稣互伊学生有即款福气的时阵，你需要安静你的心来体会，安静你的心来领受，来明白，互你会当丰丰富富来得到耶稣所要互你的即款福气。即段经文，牧师伫咧看的时阵，我的内心非常受感动。当我伫遐安静，咧默想耶稣所要互我的即个福气，我伫我的内心的深处，我静静伫遐咧体会，静静伫遐咧感受，就伫我所身处的所在，伫我所遭遇到的一个处境，伫我感觉到、感受到我生命中真艰苦、真受挫折、真忧闷、有真侪压力、真毋知影要如何是好的时，我知影，我毋是家己一个人伫遐咧面对我所拄着遮一切，我毋是一个真孤单的一个人伫遐咧面对我所拄着一切。伫我上界需要、上界软弱、上界无助的时，有耶稣随时伫我的身躯边，常常甲我三甲伫地。有耶稣常常伫我的身躯边，随时伊要成做我的帮助。想到着即个所在，伫我的灵的内面，我一有即款的看见，我的内心就非常的温暖。感受着非常大的一个温暖，我的内面哪亲像突然间安尼充电，我充到足饱安共款，充满迄款的快乐伫我的内面。电池若是无电的时，就安尼无啥有力。好，咱的电器，咱的时钟，这电池无电的时阵，伊行得足慢。本来伊咧行是哒哒哒哒哒哒，真清楚，声音嘛真清楚，声音嘛真大声。啊，若要无电的时阵哦，哒哒哒哒，用要无开安尼，直直无力去，直直无力去。咱的姊妹，知影耶稣常常甲你三甲伫地，知影耶稣常常甲我三甲伫地。伫我拄着上界艰苦、上界无助、上界忧闷、上界有大压力、上界毋知要如何是好的时，我知影耶稣伫我的身躯边，我知影耶稣甲我三甲地，随时咧成就我的帮助。我当时突然间，迄电像仔充满起来共款，像仔充到饱共款，满有能力。我无搁伫遐忧愁，无搁伫遐忧闷，无搁伫遐咧逃避，是充满喜乐、充满平安、充满活力、充满热情。伫遐安尼勇敢来面对遮一切。前几天，伊病探访会友的时，有一个会友伫到病房，伫昏迷中间，因为中风。有一个会友伫病房，伫遐咧听候医生通知，随时要开刀安尼。伫探访的时阵，看到遮个破病的会友。看到遮个家属，面对着因头前一个毋知的一个未来，一个因无法度掌握头前的一个情形，到底会安怎样？开刀会安怎样？拢毋知，开落才会知。开落若啥物状况，才来通知家属，看要安怎处理。面对着一个毋知要。你不可知的一个未来，面对着一个你无法度掌握的一个未来，伊的内心，迄款的
烦恼，你看的操烦，你看的不安，发现即款的情形的时，我的内心有真侪感触，我深深感觉到，今仔日当咱面对着咱生命中即个咱无法度通预测，咱无法度通掌握的即个意外、即个困境、即个苦难的事，咱何等需要好好来掠着耶稣，好好掠着耶稣所要予你的即个福气啦。今仔不管你所做有的是偌尔大，无法度通预测，无法度通掌握的即个情形，即个意外也好，困境也好，苦难也好，你会当放心，你会当刚强壮大，因为耶稣伫你的身躯边，因为耶稣常常甲你三甲地的。只要你有需要，你拍开心门，你有需要，你邀请伊，你靠无伊，你亲近伊，伊随时要诚做你的帮助。今仔日，咱的敬拜团带咱敬拜的是所念的一首的诗歌，最后的一首的诗歌，歌名叫做《甲主做伙行》，毋是教主，是甲主。是甲主安尼结连做伙，甲就是三甲，结连做伙，连做伙，联合，甲主做伙行。这首诗歌，伫我咧准备今仔日道理的时，我听到因咧唱这首诗歌，知影伊咧唱这首诗歌，我的心真感动。我想到着这首诗歌，拄拄咧回应耶稣所要予咱的福气。每一个耶稣的学生，伫一生的道路的顶面，伊拢会当得到即款的福气。有主耶稣丰丰富富咧甲咱做伙行，有耶稣伊丰丰富富伫咱的心中，常常甲咱三甲地地咧甲咱做伙行。因为有主耶稣甲咱做伙行，咱会当放心，咱会当毋免惊吓。咱会当刚强壮大，就是我咱来甲歌词来甲伊念一解哦，咱看可以哦。继续下去，继续下去，再讲到的里面，不用到前面去。OK， 咱来继续，咱来念一解即个歌词，咱好好来甲伊念即个歌词。在条中间，咱好好来想，好好来体会，有主甲你做伙行，你的生命会是甚物款的情况？咱做伙来念这个歌词，做伙来来。我要甲主做伙行，经过溪水爬山岭，有伊做我的护者，甚物代志拢免惊，无论是福也是苦。拄着日头甲风雨，但是有伊在照顾，我是放心来交托。我要甲主做伙行，我的需要伊知影。当行过日日夜夜，你的恩典真够硬。我无家己的计算，一切拢是伊掌管。但愿我心会完全，爱伊对伊到永远。我有耶稣一世人甲我做伴，你的听达永远无错。我心灵真正归我，一路上主的祝福足足满满。咱今位甲主做伙行，甲主做伙行。有主伫你的心中，有主咧甲你做伙行，我相信你人生的道路，你会当放心，你会当无有惊吓，你会当勇敢壮大。咱过来甲这个诗歌甲伊唱一摆，咱做伙来体会，用即款的仰望决志的心，咱好好甲主做伙行。我
什么款的福气？真做耶稣的门徒，有耶稣常常甲你相合伫，你会当常常甲主做伙行，常常甲主做伙行，一路上人生的道路，一路上有主的祝福，足足满满，有主甲你做伙行。真侪时阵，有一寡信徒伫信仰上帝过程的中间，真无彩，因对上帝有一个无够完整，有一个偏差的即种的认知，因错误伫遐以为讲，咱所信的上帝，即个上帝，伊是咱的天父，伊是咱的天父，就是伫天顶的父啦，伊是咱伫天顶的父。那安尼讲是，就表示即个上帝伊是住伫一个天顶的一个上帝，伊住伫一个天顶咱的天父。即款的认知，伫真侪人的心内，真自然就产生一个错觉。你甲上帝想象是一个真遥远的天顶，离咱真远甲你无法度到的一个，咱所信的上帝是安尼，离咱真远的一个上帝安尼。所以因常常因为安尼伫遐错误来以为讲，上帝哪亲像看袂到我的需要，上帝哪亲像无看到我的需要，我遮尔艰苦，上帝啊，你拢无看到吗？上帝哪亲像无听到我的祈祷？我安尼哀求，我安尼伫遐真迫切祈祷，拢无回应，上帝听无到我祈祷的声。上帝哪亲像伫天顶离我真远安尼？我的需要伊看袂到，我的祈祷伊听袂到。咱毋知，其实咱作为耶稣所竞选的学生，耶稣互咱的生命，一个非常大要紧的一个福气，就是伫你的生活、你的动作、你食饭、你咧困的时，伫你一切所想、所讲、所做的时，伫你每一工出你日，你做有着任何一件事的时，耶稣从来无离开你。耶稣从来无离开你，伊伫你的身躯边，伊常常咧甲你相共伫咧。兄弟姊妹，耶稣互门徒的一款的福气，牧师要问你的一个问题就是：你有感受到？耶稣要互门徒即个福气，你有得到啊无？耶稣互伊学生有一款的应允，有一款的福气，问题是你敢有得到？你敢有体会到？你敢有领受到？若是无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你敢无体会到？耶稣的学生毋是要常常为耶稣甲你相合伫地吗？是安怎你较会无体会到？是安怎你较会无得到？毋是耶稣发无去啦，毋是耶稣无伫你的身躯边。咱的姊妹，是咱无甲咱的心下伫耶稣的心上，咱无将咱的心下伫耶稣的心上。所以虽然耶稣伫你的身躯边，常常甲你相合伫地，啊，毋过你无看到，你无体会到。伫你的四周围有偌济人伫你的身躯边，你无注意到，因为你的心无伫你的心上。你的身躯边有偌济人，你的太太、你的先生，你无注意到伊的存在，因为你的心无伫你的心上。耶稣伊毋是无伫咱身躯边，是咱的心无下伫伊的心上。咱牧师4章第8节讲：恁亲近上帝。上帝就要亲近你，你若亲近上帝，上帝就要亲近你。今仔日，咱要丰丰富富领受到、享受到作为耶稣的学生的这个福气，有耶稣常常甲你相合伫地。兄弟姊妹，你需要用心来亲近耶稣，常常伫遐用心读经祈祷，安静默想，将你的心目注视伫耶稣的身上，亲像鹿切切心无溪水，亲像鹿切切心无溪水。你的心目注视伫耶稣的身上，你读经祈祷，伫遐亲近耶稣。虽然真
用心，用费真大心力，咱追到咱读经的运动。咱希望兄弟姊妹，你一定爱去参与这个试管带搭的这个活动。好诶，读圣经，你较会当来认捌你所信的上帝，你较会当体会到耶稣伫你的身边。耶稣要对你讲，要甲你感动，若无你体会袂到，若无你的心无伫伊的心中，你根本毋知影耶稣伫你的心中要做啥物，你毋知。你需要将你的心目下伫耶稣的身上，好好去甲伊亲近伊，好好会当通过读经、祈祷、安静冥想，将你的心目下伫耶稣的身上。有耶稣甲你做伙行，你就会当毋免搁行，你会当满有勇气、满有信心，你会当刚强壮大来向前。第二项，今日咱前即个所在，作为耶稣所竞选的门徒，咱所会当拥有着福气，就是你会当大大互上帝甲你使用，你会受差遣出去，真侪福音的使者。真侪福音的勇士，今咱四周围有偌尔啊侪人，因的生命偌尔啊需要有耶稣基督的救赎的福音伫因的中间。你看到你的朋友，你看你的同事，婚姻伫啊面临破裂，你看因的家庭有真侪破碎，你看到你的朋友有真侪问题，真可怜。你伫啊想讲，若有耶稣伫伊的心中，毋知偌好。若有耶稣伫伊的心中，伊今仔就袂安尼，就袂遮尔的可怜。若有耶稣伫伊的家庭的中间，伊的家庭袂行到今仔日即款的地步。当咱看着咱的四周的人的时，看着伊的处境的时阵，咱伫遐有真深的一个感触。有偌尔啊侪人，因偌尔啊需要来得到耶稣基督救赎的即个福音，互因的生命会当脱离罪的即个压制。无搁做罪的奴仆，无搁互罪所捆绑，毋过因生命的机会伫倒位？耶稣已经为因行伫十字架道路，行按十字架道路。耶稣已经为因付上罪的代价，为因牺牲流血。问题是，因要安怎样得到耶稣即个十字架顶的即个疼？罗马书10章14来讲，人袂捌信伊，怎样会当求伊？袂捌听见，怎样会当信伊？无传道的，怎样伊会当听见？兄弟姊妹，咱四周的人，因的生命的机会伫倒位？伫你的身上，伫咱的身上，伫咱每一位耶稣所竞选的学生的身上啊！咱四周的人，因生命的机会伫你的身上，对无输讲，伫我的身上。伫我的身上，咱四周的人，因生命机会伫你的身上。上帝要大大使用你，真做福音的使者，互别人的生命，因为你会当有机会，会当得到改变。今仔日，就伫你身处的所在，无论是你的家庭、你的公司，也是你的学校，你每一个所在。有偌济你的同学、你的同事、你的亲人、你的厝边、你所听的人，伊的生命需要你，伊的生命需要你。你真做耶稣所救选的学生，你所得到的一个生命真大一个福气，就是你会受差遣出去，真做福音的使者，真做因生命的帮助。你会发现，你实在是一个真了解的人。你实在是一个真有价值、真有意义的一个人。啊，有当时咱有听到有一寡兄弟姊妹，当然一个听到因会受差遣出去，真侪福音的使者，因的心内有一个感觉，伊就感觉讲我真有限，我真软正，我真无够格，我真无够即款的资格，不配，我。无啥物款的智慧，无啥物款的聪明，无啥款的才调，我无法度通承受即个遮尔大的即个使命，无法度通承受遮尔大即款重担呢。兄弟姊妹，事实是啥物？事实是只要你愿意，上帝就会应传你；只要你愿意，上帝就会赏赐你教育的勇气、智慧、信心甲开导。有一个印度的妇人人。真做基督徒了后，伊毋捌字，几个月了后，
伊巴祖牧师家买一本圣经，啊，牧师感觉真奇怪，家讲，啊，你毋是毋捌字吗？你敢看有？即个有一人就甲牧师讲，啊，不要紧，我的厝边看有，我的厝边看有。所以伊就摕一本圣经，逐工请伊的厝边读圣经互伊听，请伊的厝边才个印度教的即个厝边，也是回教的即个厝边，拜托伊今日读即首互我听好无？连讲隔到要拜托别人你读即首互我听好无？安尼，请伊的厝边逐工读圣经互伊听，无偌久了，伊拜托牧师，甲牧师讲，请牧师去因兜开一个查经班。伊甲牧师讲，因为伊有真侪厝边想要知影佫较济。兄弟姊妹，即个印度的负责人，伊毋捌字，伊所知真有限，伊所当做真有限，伊通传福音，伊通做福音的使者。伊通诚侪别人的帮助，伊会互别人的生命得到机会无？有，你嘛同款。上帝嘛会当大大使用你。在咧啥小呢？一个极其软正、极其有限、无够野一个人，表面上看起来伊敢若当做真美事的代志，伊所做的嘛是真美事的代志，若正。啊，毋过伊却用影响改变偌尔啊侪人的生命。耶稣受等于是伫隔顶，嘛是共款的经验。伊虽然是遐尔软正、有限、遐尔弱势，啊，毋过伊的牺牲却成就了伟大的救恩。兄弟姊妹，作为耶稣所拣选的学生，你一定要知，上帝互你得到的福气，就是要大大来使用你，诚侪福音的使者，互别人的生命会当因为你。得到机会，得到改变，你的生命嘛要因为安尼展现出你生命真正的价值。第三项，今仔日即个所在，诚侪耶稣所拣调的学生，咱所会当得到的福气，就是咱会当有教育，会当得到一种的权柄，就是赶鬼的权柄，会当赢过一切黑暗、魔鬼撒旦黑暗的势力的即款的权柄。一般的人因的生命。受到即个地球的国度所掌管，是受到即个地球的国度的即款的管辖，即款的地球的国度的即个特殊所伫咧掌管，是由魔鬼撒旦黑暗的势力所捆绑安尼。有所6章12节讲，咱毋是到遐属血气咧征战，咱是到遐执政的掌管的。管辖即个黑暗的世界，以及空中属灵气的恶魔咧征战，无毋对。咱所要面对的是甚物款的一个世界？咱所要面对的是甚物款的一个情形？毋是属血气的，是迄个执政的掌权的管辖迄个黑暗世界、空中属灵气的恶魔，咱要甲伊伫遐来征战。这就是咱生活、咱生命的现况。总虽然是安尼，咱会当毋免惊。耶稣有应允。伊要互咱拥有一款赶鬼的权柄。耶稣嘛甲咱讲，既然你伫地上所捆绑的，伫天顶要捆绑；你伫地上所偷绑的，伫地上嘛要偷绑。诚侪耶稣所拣调的学生，你只要好好跟对耶稣，你就会当拥有即款的赶鬼的权柄。你就会当得到即个赢过一切黑暗的关系，即款的权柄，你的生命会当是自由的，无顾即个地球的即个法则、地球的国度的法则所伫遐捆绑、所伫遐咧控制，你一生命即个自由伫主的内面。兄弟姊妹，今仔日咱诚侪耶稣所拣调的学生，你坐伫即个所在，上帝要互你的生命。极大的即个福气，有主要甲你三甲地地，伫你一生的人生的道路顶面，有主要甲你做伙行。你要诚侪福音的使者，改变人的生命。有做侪人要因为你，因的生命、因的文明得到改变。
因为有官贵的官名。当你四周的人做人，还佫活伫迄个惊吓不安的中间，你无有即款的惊，你是自由，你是满有上帝的福气。愿咱拢会当好好珍惜跟对耶稣，好好对着耶稣的脚步来行，互你得到即款的福气，伫你的生命中，互上帝的名，因为你来得到荣耀，互侪人的生命，因为你来得到帮助。愿主来帮助你，引带你的脚步，咱才个来祈祷。主上帝，阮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你，互阮通得到即款上天的福气，就是真侪耶稣的学生，有主常常甲阮三个伫地，不管伫什款的所在，有主你甲阮三个伫地。主啊，阮就放心。主啊，阮就得到快乐。阮真侪主你所顶调福音的使者，伫阮所徛起的所在，阮伫遐做工做业，阮伫遐荣光你的名，阮伫遐有侪人的生命得到改变，阮得到官贵的官兵，一切黑暗的势力，以及这执政的掌权的管到黑暗世界空中烧着去的恶魔，袂当赢过阮。主啊，阮要赢过伊，黑暗的势力要离开阮。离开阮的家庭，离开阮所徛起的所在，主啊，求你帮助阮，求你引带阮。伫阮咧跑走这条跟对主的道路的时，阮要好好谨慎阮的脚步，好好来跟对主，互这个福气常常对阮到一世人。多谢你的恩典，伫咧面前安尼祈祷、花告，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，阿门。